把石头挖走，要加快速度喽！
鸡也来搬走石头。进去了。
棵大树，巴士大喊救命啊，秃秃过来啦，巴士别害怕，马上救你下去。秃秃升起云梯，可是够不着，秃秃要用绳索把巴士拉下来。秃秃甩出绳索吧，五福快去拦住足球，哦不，五福被挂在了悬崖上，秃秃想拉五福上来，可是够不着，巴士也够不着，秃秃快点想办法呀。有啦，我们先给五福的挖斗捆上绳子。巴士秃秃准备好了吗？开始拉！耶，五福被救上来啦！可是足球掉到了桥底下，秃秃该怎么办呀？秃秃想到办法啦，我们可以用绳子把五福吊下去，大家赶紧做好准备吧。巴士和秃秃先把架子搭建好，五福过来把滚轮装上，加油哦五福，五福要下去啦。
再勾起第二颗石头，装到车厢。要把车厢装满哦。那就让挖掘机再挖一点石头。帮手。
哟，装载车带着挖掘机过来了。哇哦，是挖掘机来救我啦！挖掘机展开救援，他想把装载车拖过来。加油，差一点就要过道了。糟糕，快把挖掘机拉回来！刚刚太险了，得想个另外的办法。吊车过来了，吊车，我们需要帮助。没问题，看我的，吊车伸出吊高，装载车跳上来。好的，嘿，救援成功啦！耶！哇哦，五福来看看甘蔗长得怎么样了。哇，已经成熟了哦！五福热身一下，准备挖甘蔗喽！前进，开始啦！挖起一根甘蔗，放到地上。可是这样收割太慢了，要收到什么时候呀？得想个办法才行。有啦！可以组装一辆甘蔗收割机，快速收割甘蔗。好主意，五福，快去组装店组装吧。出发喽！到啦，这里就是组装店，五福快进去吧。嘿嘿，五福是时候大展身手了，就按照这个图纸来操作吧。组装开始喽，先升起底盘，然后机械臂把车头拿过来装上去，焊接好。好啦，接着拿第二个零部件装在前面，再拿第三个零部件装上，搞定。五福拿了履带过来，放在地上。机械臂拿走履带，把履带安装好。这一边也要装上履带。哇哦，就快组装好了哦！还剩下最后一个零部件，你们猜猜是什么呢？没错，就是输送管。小心装好。甘蔗收割机组装完成。哇哦，太棒了！出发吧，降下底盘，甘蔗机出发，五福快跟上吧。到啦，前面就是甘蔗地，甘蔗机快去收割吧。没问题，甘蔗机开始收割甘蔗喽。是来到了染色店。嘿，我要染色，帮我染个好看的颜色吧。五福要开始工作了，按下染色按钮。哦，怎么还没有染色剂喷出来呢？准备开始啦。糟糕，转盘失控了。五福过来查看。来测试一下吧。
是站台还是摇摇晃晃的。博尔再去查看一下。博尔来到了站台边，五福把站台顶起来。博尔要负责焊接，准备干活。焊接完毕，五福站上站台，再测试一下。博尔来到控制台，准备再次打开开关。去染色。